一哦五，中国结，中国结，就像中国的书画。修复手术3个月后，我恢复了正常的声音。感谢金亨泰院长，感谢你们的辛勤。我于2019年5月4日，在中国西安某医院做了甲状腺肿瘤消融术。术后在长达半年多的时间里，无法正常发音，呼吸困难。术后造成我双部神经、声带麻痹。在这段时间里，我心情压抑、苦闷，身心疲惫，非常悲观。在韩国的家人介绍下，我怀着忐忑的心情来到了贵院，做了修复手术。3个月后，我恢复了正常的声音。感谢金亨泰院长，感谢你们的辛勤付出，感谢你们的高超技艺，谢谢了。